下班啦，我们是身漂5条人，太可怕了！刚回来居然发现3万3土在打架，你们猜最后谁赢了？有人舍得花30多块钱买一杯奶茶，但是在我们这30多块钱足以让我们5个人吃饱2顿了。你们看今天这顿，青瓜4块，肉16，豆腐泡11，通心菜只要5块，这物价是不是比你们高多了？其实我们喜欢在家做饭吃，也不仅仅因为健康便宜，更是觉得一起动手做菜吃饭是非常享受的过程。做得好吃，满足了味蕾，做翻车了，被大家开玩笑的嘲笑一把，也是满足了精神上的愉悦，享受着嘻嘻哈哈的日常。难道这不就是合租生活的乐趣吗？我操，害怕，哎，对，要。今天晚上妹妹做饭，哎，她的笑容非常灿烂。而且小友难以下饭，菜都稍微少一半。你们这个其实真的不咋样了。它好吃的是啊，你交给广东人吃是你们的菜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做的不是广东人吃的。你们做的不是给人吃，你都给做了的，那你就是畜生啊！对不起，对，猪队友。